first birthday。两吨重的石球挂上铁钩，男人大手一挥，士兵们咔嚓砍断铁链，只见石球拽着一块巨大的抹布腾空而起，整个战场瞬间被笼罩在阴影之下。如此奇葩的进攻手段把野王看得一脸懵逼，就连自己人也是一头雾水，都以为男人大发慈悲，看到对方裤衩都不穿，特意送块布料给他们做些小裤衩。很快抹布就随石球砸入野人大军，巨大的冲击力瞬间掀翻了无数卡拉米，大军瞬间乱作一团，被抹布裹住的卡拉们拼命挣扎着想爬出来，可等他们好不容易割开一个口子，却发现手上竟沾满了不明液体，而且有股淡淡的孜然味。男人见时机成熟，毫不犹豫搭弓拉箭，一支穿云箭划破长空，直直落在窗帘上，下一秒战场就成了大型烧烤现场，把蛮人烧得嗷嗷直叫，四处逃命。紧接着越来越多抹布升空，士兵们一轮齐射，将整个战场化作了人间炼狱。野人们被烧得哭爹喊娘，阵型乱成一团。这时野人小队长站了出来，他发出一声怒吼，温住了溃散的士气。野人们又一个个跟打了鸡血似的，举着武器嚎叫着向城池发起疯狂的冲击。不过此时守军已经摆好了防守阵型，所有士兵手持长矛盾牌严阵以待。面对如潮水般涌来的野人，守城大军稳如老狗。第一批冲上来的先锋部队还没搞清楚状况，就被长矛戳了个稀巴烂。负责防守侧翼的男人这时也没闲着，他怒喝一声，惊雷便对着野人大军冲了上去。宋本英者通平，宋本英他地下自行成，是地说玄真火地就地取九惊天变，不取宁化驰骋，大场空笑烟一顿，多情自古空余恨，受尽了万余人。天地冰险，气吞山河崩，大雪我守得，煞气是我修成佛，解除小雪滂沱，惊动太极八卦，惊坤万物星象命中显化，惊天大柱拼杀百万军中灭硝烟。这时一面军旗高高升起，军队准备转变阵型。男人瞬间完成变装，他跨下一匹战马，身背两把长矛，面对无脑冲锋的蛮人仿佛撸串一般行云流水。而另一边胡子哥的操作更是直接拉满，他驾驶一辆狮头战车横冲直撞，车头还绑了一台巨型风扇，无数野人被卷入其中，活生生绞成了肉酱。眼看自己的军队被打得溃不成军，野王终于绷不住了，下令拉出无辜百姓绑在阵前当做肉盾。八哥见状只得停下脚步，他不能下令攻击自己的子民。然而胡子可不管这么多，他冷笑一声，直接驾驶着他的战车朝着百姓冲了过去。这一幕残忍至极，连太后都不忍直视。千钧一发之际，巴克灵机一动，他指挥骑兵手持链球冲向前线，只将无数链球精准地缠住了百姓的双腿，将他们一一放倒。身后的野人们顿时全部暴露，还没等野王做出反应，骑兵们一轮齐射，蛮人瞬间死伤惨重。骑兵们趁乱突破了野人的防线，带着百姓撤离了危险地带。太后见状这才松了一口气，双方的战斗逐渐进入白热化阶段，眼见战局迟迟难以分出胜负，巴格决定孤注一掷，直接实施斩首行动。巴格硬生生撕开敌军的防线，一路冲杀，终于在战场中央找到了野王。巴格将野王拖拽到战场中央，准备用他的命来彻底结束这一切。然而就在此时，胡子哥这个老六却突然从巴格手中抢走了人头。巴格愣了一下，但并没有生气，毕竟这场战斗的胜利应该属于所有人，按照战前的约定，谁杀了野王就能继承王位。不过太后却宣布巴格成为新国王，大臣们心里一时有些不服，但太后紧接着说道，作为一国之君，必须心系天下，不仅要勇猛过人，还得真正关心百姓，才能带领国家走向繁荣。所以八哥完全配得上这个位置。就在这时，所有的士兵和百姓齐声高喊八哥的名字。可是还没等八哥登上皇位，最信任的叔叔却背叛了他，看着自己亲手带大的八哥倒下，叔叔流下了痛苦的眼泪，似乎他有不得已的苦衷。